任何一条像这样的古河道深处都有黄金，只是含量多少的问题。很多人就是不信。你只需要准备这样一块设计合理、简单高效的淘金流槽板，你把流槽板放在这个河道深处一个拐角的位置，然后你调整好水流的大小，把河道深处泥沙用铁锹铲起来，通过这个流槽板从进水口进水，出水口稍低一点，出水口的角度稍低一点，让它倾斜一下，同时把泥沙从进水口冲进去，让泥沙从出水口流出去，这样河道泥沙中堆积的这个金沙，包括一些重金属物质，或者铁砂，或者铜砂，或者金银、铅锡，这些金属物质就会被咱们这个流槽当中搭配的这个选金胶垫的缝隙沉积住。这个我手中拿的是一块2024年最新款的经典版的淘金流槽。这个淘金流槽设计了4个支腿，这个支腿的设计是非常的能够极大程度提高咱们这个淘金流槽的适应地形的能力。因为河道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高低不同的，像石子、像泥沙、坑洼的很多的这种地形。你如果没有支腿的话，你就要多耗费一些时间去用石头，或者去找一个合适的地形去放置这个淘金流槽。因为咱们淘金流槽实际上使用过程中，你需要从进水口稍高一点，出水口稍低一点。这个淘金流槽设计了2个支腿之后，就可以非常的简单的把它放置在这个河道里边。你通过水流的冲刷，就可以得到经过下游河道当中的黄金颗粒。它的处理速度，你如果调整好了水流的冲刷力度的情况下，是非常高效的。很多人不会使用，可能觉得它稍微效率低一些，其实它的效率也是非常的高效的。好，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帮我点赞、评论、转发、收藏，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喜欢这款淘金流槽的朋友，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直接在我的抖店里边观看更详细的使用视频。